现代台语圣经以弗所书第1章，我是保罗，奉上帝旨意做基督耶稣的使徒。我写批互住伫以弗所属基督耶稣忠信的信徒。愿咱的父上帝甲主耶稣基督赐恁恩典甲平安。着称赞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父上帝，因为伊有将天顶逐款属灵的福气，通过咱甲基督结连，赐予咱。创世以前，上帝已经通过基督竞选咱，互咱伫伊面前成做圣洁无缺点的人，因为上帝疼咱。早就决定要通过耶稣基督，互咱做伊的囝儿归伊，这是伊所欢喜的，是伊的旨意。咱着上赞上帝荣耀的恩典，因为伊有将伊所疼的囝无条件赐予咱。对基督通过伊的死，咱得到自由，罪过得到赦免。上帝恩典实在真丰富。伊有将即个恩典充充足足赐予咱，伊用逐款的智慧甲理解，照伊所欢喜的旨意，互咱知伊早就决定通过基督来完成奥妙的计划。即个计划，上帝要伫时机成熟的时完成，通互天顶甲地上一切的被造物，拢尊基督做头。联合做一个，万有拢照上帝旨意甲决定来完成。上帝照伊大圣决定的旨意，通过基督竞选咱来承接伊的基业。安尼是要互阮遮个大圣将愿望放伫基督的人，通上赞上帝的荣耀。通过基督。恁嘛有听到真理的信息，就是迄个互恁得救的福音。迄时恁有信，上帝就赐恁所应允的圣神，甲恁确认证明恁属伊。圣神保证咱通承接上帝所应允的基业，直到互属伊的人得到完全的自由，通上赞伊的荣耀。因为安尼，我一个听到恁对主耶稣有信心，对所有信徒有疼心，就为着恁不时地感谢上帝。我伫基督中孝念恁，祈求咱的主耶稣基督的上帝，荣耀的天父，赐圣神，互恁有智慧甲启示，通认捌伊。我恳求上帝开恁的心眼。互恁通知，伊选召恁来得到的愿望是甚物？伊对伊的信徒所应允的祝福，偌尔丰富。伫咱信伊的人中间，得运行的权能偌尔大，伊有运用即个气力，互基督对死人中搁活，搁互基督伫天顶坐伫伊家己的正边，伫遐超越所有的统领者、掌权者、权力者、主政者，以及一切现在甲将来会当称呼的含头。上帝互万有拢屈服伫基督的骹下，互伊做教会的元首，统治万有。教会是基督的身体，是充满万有的基督所完全充满。